大家经营的品牌无国界国际，我们今天继续讲，再讲八款，也是当季最畅销。那么还是请小喜客服部主任跟大家。大家好，如果有什么任何问题，都欢迎大家在 FB 上面问我们，我们会尽快回复大家的。好，那么这个款式我先给大家来介绍一下，这个叫做法国颜色，哦。腰带、薄带、吊带、裙，然后藏蓝色。那么这个呢是非常非常，应该是说这两年来它卖的最好的，而且冬天夏天一样卖，这个是最好的款式。那么当然是只有我们自己独家。那么为什么叫法国颜色？因为白、红、蓝嘛。然后你看这个细节好不得了，这个地方有一个口袋，然后非常的精致的剪裁，你看这剪裁线有这么多，这一条、这一条、这一条、这一条，绝对显瘦。那么这个口袋非常精致啊、那这个你看插口袋非常率性。那旁边这个地方呢，你看它是一个扣暗扣，你看稍微扣上去，好，没关系，谢谢。然后后面你看，后面也有这种口袋。你背后这样可以擦一下，那后面里面要搭什么背心啊，要搭短袖啊，你自己会配色，不是很棒吗？最好卖的一个款，而且常常缺货，但是现在补货是充足的。我们看下面一个款好吗？小喜，好，这个款式呢，它叫做灰色独家远古元素菱格捆边时尚洋装。这个呢，那我们再大看一下细节。这个呢，你看这个是。这个白铁银，然后它上面有非常细致的这个刻纹造成的，然后旁边又有水钻这样子，那非常适合，就是很时尚，或者上班也很好啦。然后为什么叫远古元素？你看这个都有原住民，而且各个民族、古老民族都会有类似的这种装饰哈。然后它的布料是非常非常的这个，有一点点透亮，这叫什么？有点光泽。然后呢，剪裁非常好。然后你看旁边也有，后面看到啦，这一个很重要的一个细节，会让你显瘦。OK， 然后我们再看下面好吗，小喜？哦，这个非常数字非常好，因为每天要看一下数字嘛，哈、哦。那这个数字非常好，因为什么呢？它精致，你看到没？它这个每一个地方的它的这个剪裁线哈。非常的漂亮精致，它是拼接起来的，一二三四五六七八，八层，可能发发发，如果这个上班的呢会加薪希望，然后做生意的呢也会为你带来商机，一二三四五六七八，好数字。而且呢它的手感也不错，然后再来就是它非常的叫做什么？弹性非常的好，所以你看有没有弹性非常好？所以呢，你看它前面这个地方啊、哦，特别设计，你有一点点小肚肚哈，你看它这是有点镂空嘛，有没有？就是剪裁，就是一个修饰作用。下面一款好吗？谢谢。这个棉我特别要求过，就是说它刚开始。他刚开始用的棉不是很好，我觉得，所以我就特别要求过他，就是说用最好的棉。那么他的手感非常好，也很耐洗，然后可以穿好几年的，你就不要浪费。那么再来就是，你看他的这个旁边有这个叫做这个叫什么花蕾吗？蕾丝吗？波浪纹，然后再来就是它有一个车缝线这样子，然后你这样子的创造很多的直线，那这个部分可以拉开来，你可以是这样子哦，然后稍微细一下就可以，然后它的细节呢是很多的，然后这个立领，然后加上这个就会让你看起来比较瘦一点，因为这样子下来有一个线条。然后我们再来看后面，这是后面的部分，你看这个地方也有。里面有个拉带嘛，所以它这个地方有车了一条管线在这个地方，不知道是不是叫管线。好，下面，刚刚那个叫什么名
名字没告诉大家，可不可以再拍一下细节？这个，这个款式它叫做粉紫红调荷叶打折独家万花奇彩春夏洋装。下面，刚刚那个，这个哇，这个热销了。这个叫时尚黑白细纹前奏折，放独家剪裁设计洋装。这个你们看一下哈、哦，这个你看它这个地方的，它这个地方的奏折呢是可以自己去创造的，也就是说松紧呢可以自己创造。然后你的手背是从这个地方下来嘛，那这地方又是很大的，所以适合很多不同身材的人穿，可能是为什么它畅销。然后这个呢，它基本上是。你可以就瘦的人，你就可以把它打紧一点；那稍微比较丰腴的人，就可以把它放开来。然后后面呢，我们来看一下，它这个地方有一条剪裁线，这一条拉直，那么你就会看到，就是说，对，也会把你拉长拉瘦。好，我们看下面。哦，这个也很爆慢，因为可能是这个圆点的关系哦，这个。圆点的大小它可能是比较特殊一点，它呢叫做独家普普原味艺术黑圈白底设计时尚洋装。普普的就是简单的一个那个几何图形不断重复，很重要。然后呢，它这个地方看到没，松紧的啦，那么你稍微有点动作它就变这样啦，所以它就是非常好创造自己的感觉，女性给自己好心情，把自己女为悦己者容。哦，好，下面哦，这个今天有人上班穿这个，所以我特别把它拿过来，它也是销售业绩最好。它因为公司员工有稍微打折嘛，其实有时候打折数还没有大家好哦。它这地方最重要的就是这个，你看到没？是不对称的设计。所以不对称设计有一个好处，就是让你会觉得不那个，就是会拉长你的线条了，就是你就不会看起来圆圆的。那这个这个看到没，两层的这个领跟这个地方不对称，特别请他们把这一款拿出来介绍。这个地方有一个腰身，看到了吗？这个腰身非常。能够让你的腰显瘦，这么个弧形，好，然后这个地方也有可以绑，啊，然后它是拼接的布，哦，是这样子的一个，重点是在这个设计，还有这个腰身，下面，然后这是这八款里面的最后一个，那这个就是叫做什么名字呢？黑灰英文杂志，然后独家剪裁复古时尚洋装。你看这个地方有腐木扣，哈，这个叫腐木扣，也就是看起来就是有点像木头，很久很久，然后里面有一点点点点，然后就是说比较会有深度的一个设计的扣子。然后再来呢，它就是像杂志里面，像它这个 Bloody Sunday，Bloody Sunday 就是说，它曾经是 YouTube 的一首歌嘛 ，Bloody Sunday 就是那个血腥的星期天。那里面有很多很多的字，那个就是装饰的意味比较重，然后再来就是它这个地方是要拉上来，然后才会有这个的层次，因为有很多人做这个行销哦，后来发现有很多的粉丝呢，他就是比较喜欢就是这样子的设计，它可以遮掉很多那个这个多的肉的线哦，那么后面是很简单。就是这样 ，OK， 好，那你们看一下这个这一块的细节，它是属于一个 T 字型的，不大一样，不是说一个正方形。那今天先给大家介绍到这里，这些都是最畅销的款，我觉得应该要让大家知道，现在大家喜欢什么，流行什么，啊、哦，然后同时也把特色都讲出来，啊、哦，对不对？小喜，那。我们来看消息，现在还有多少分钟？还有两分钟。还有两分钟，消息。那我们现在把镜头转到这边。消息，你要不要来说一下你最喜欢哪一件？给你时间，要讲大声一点。
其实有带这一件，很好穿，因为就是如果要比较休闲的话，就是就可以直接单穿，或者外面再加一个类似我身上的这种小罩衫穿起来就可以了。然后它既可以休闲又可以正式，就是它其实也很适合现在很多女生喜欢的混搭风。哦，那第二件呢？第二件是法国颜色。好。为什么？因为这件的剪裁其实很简单，然后它的这个是三个颜色，它其实很凸显，因为它整件是深蓝的，然后放在这边它其实很修饰，还有表显的部分。然后其实里面是可以很随性穿一个白色的或是黑色的一个 T 恤，或是一个无袖的，就可以很简单，但是又很有型。好，那么镜头拉远一点，我们来一起跟大家说拜拜，因为我们会继续做这个我觉得还蛮有贡献的哦，就是介绍一些简单的元素，然后也跟大家有一个互动。好，那谢谢大家来经营这个品牌，无国界国际，拜拜。拜拜。